女人正在洗澡，突然收到一封短信，说她生命还有不到2分钟。女人当然不信，但她还是熟练地拔掉电源，关闭家电，再顺手拧紧煤气阀。为了以防万一，她还将柜子上的罐头往里推一推。可结果，很快世界各地新闻开始播报短信，大家从纷纷不信变成了确信无疑，有人无比喜悦，也有人崩溃大哭。可谁能想到，造成这幅荒诞景象的竟是一个小女孩小雅，她是上帝的女儿，为了反抗上帝，这才向人类发送了他们的死亡日期。原来地球是用上帝的创世电脑控制的，一开始她创造了无数个美轮美奂的城市，可很快就意识到了问题，空荡荡的城市好像缺了点什么。于是城市中开始出现逛街的长颈鹿、看片的母鸡、开房的老虎以及疯狂 shopping 的鸵鸟，虽然热闹了很多，可他总觉得还有哪里不对，于是就按照自己的样貌创造了第一个男人亚当，紧接着是第一个女人夏娃，从此两人繁衍，创造出更多的人类。随着人类越来越多，上帝也终于找到了新的玩具，他开始用自己的小号传播信仰，比如真主安拉、太阳神、圣母玛利亚，再以小号的名义挑起纷争，人类的自相残杀成了他最爱的下饭剧。可很快人类步入了现代社会，由于没有剧看，他便开始找新的排接口，开始制造各种意外，交通堵塞，火车出轨，飞机坠机，他津津有味地欣赏人类在痛苦中挣扎的模样。可这还不够，他还制定了一部人类普遍困境的法则，比如说闹钟响后永远还想睡十分，面包掉落时永远是果酱那面着地，在各种场所排队时你选的那队永远最慢，还有种种许多。上帝的恶趣味让他对制定规则乐此不疲。这天小雅走进了上帝的创造室，目睹了这一切，他无法理解父亲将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痛苦之上，于是他决定像哥哥耶稣那样前往人间拯救众人。这个男人有多疯狂，他要全网直播跳楼，网友纷纷劝他别跳，可他不听，直接从6楼一跃而下，结果砸在一个路人身上，把路人砸死了。随后他绑着绷带来到直升机上，打开窗门自信地跳了下去，结果刚好有另一架飞机路过把他救下。不是不怕死，而是他知道自己还能活62年，在这之前不管他怎么浪都不会丧命。不只是他，全世界的人都知道自己还能活多久，这就是上帝女儿小雅反抗的第一步。随后他通过洗衣机来到地球，哥哥耶稣告诉他，只要他能找到6个门徒，再帮他们完成心愿，就能改变世界，让人类摆脱上帝的束缚。于是小雅的冒险之旅就此开始。从洗衣机出来后，第一次感受淋雨的他瞬间就爱上了这个世界。很快他遇到了一个善良的流浪汉，通过他的帮助，他们找到了第一个信徒，一个绝世大美女，只要他出门，所有人的眼光都会蠢蠢欲动，病入膏肓，想要把他占为己有。但就是这么个绝世美女却极度自卑，因为她少了一条手臂，现在的左手是一个假肢。小雅为了解开他的心结，给他造了一个梦，梦里女人见到了她渴望已久的另一只手，她像舞者一样在跳舞。看到这一幕，女人释怀了，决定开始新的生活。紧接着是第二个门徒，这是个老社畜了，半辈子都在打工，直到收到死亡讯息那天才扔了手机，摔了公文包，想去完成儿时冒险的梦想，可他害怕不敢前行。最终他在小雅的帮助下，跟着一只小鸟来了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成为了一名冒险家。随后他们找到了第三个信徒猥琐叔，由于大叔直到50多岁还单身，所以每天都无精打采，梦想是娶个老婆。得知这个心愿，小雅很快就找到一个同样单身多年、性格活泼火辣的妹子，两人情投意合，最终大叔如愿以偿。接下来是第四个和第五个门徒，他们都受惠于上帝创造的法则，结婚的人并不是最爱的人，于是他们的心愿就是找到真爱。第四人是一个无敌杀手，只要他出手，目标一定会死，于是小雅便让他射向第一个门徒的手臂，杀手照做了，看着美女毫无反应，他瞬间相信这就是真爱，子弹就如同丘比特的箭一般，让杀手瞬间沦陷，因此第四个门徒的心愿达成了。随后是第五个门徒富婆，她和丈夫总是心照不宣的去 happy， 可富婆不想再这样了，她不想再用钱购买感情，因为精神小伙并不能满足她的内心需求，可她也不知道应该怎么做。小雅一靠近，直接听出了她的内心，于是将她带到了马戏团，让富婆成功遇到真爱，随后含情脉脉地把她带回了家。而天堂里，由于上帝没有法力，一直以用创世电脑欺负人类为乐，而如今电脑被小雅上锁，他打不开，为了解开密码，他只能亲自去人间把小雅抓回来。上帝刚来到人间，就因态度嚣张，被人按在地上狠狠地揍了一顿。等他缓过神时，是又累又饿。不过还好，教堂能免费发放食物。然而他却遇到了自己制定的规矩，只要排队，自己的队伍永远是最慢的。从来都是为所欲为的上帝，哪体验过这种焦急？于
是他果断插队，就这样他成功的又被胖揍一顿，还好有神父拦着，才没出大事。吃饭时神父拉着他开始歌颂起耶稣，上帝一听就不乐意了，直言耶稣就是他钉到十字架上的。In our province, we are so feeling, you are. Monsieur mon Dieu. 当着神父的面骂耶稣，脾气再好的神父也忍不住，于是他直接动手。就这样，上帝又挨了一顿毒打。与此同时，小雅已经知道了最后一位门徒位置，只要完成他的心愿，就能大功告成。而上帝也历经千辛万苦找到了他们。看着上帝追来，他连忙带着流浪汉踏水跑路。由于上帝没有神力，只能眼睁睁地看他离去。最后的一位门徒是个小男孩，他还有两天可以活，梦想是死在海边。于是小雅带着所有人来到海边给男孩送行。然而最后的时间到了，小男孩却并没有死。原来小雅实现了所有门徒的愿望，激发了他母亲的神力。耶稣的十二门徒加上新完成愿望的六人，组成了十八人。墙上的绘画也因此从十二变成了十八。十八这个数字是小雅母亲最爱的数字，所以她开心地对屋子进行大扫除，无意间重启了创世电脑。再次设定时，他就按照个人喜好重新设置了人类世界。电影的最后，天空成了花海，冒险家成功来到冰川，富婆和星星快乐地生活在一起，人们肆无忌惮地在海里游玩，所有人皆大欢喜，除了上帝，因为他现在只想做一件事，那就是找到那个可以回天堂的洗衣机。比利时的鬼才导演以天马行空的想象力戏说宗教，重新定义了生命的真谛。在这部电影里，上帝依然掌控着这个世界，但他只能躲在一个普通房间里向外偷窥人间，以一种变态的方式从中获得乐趣。一旦走出这个封闭的房间，他与凡人无异，狼狈而邋遢，所以不再去关心那摇在云端的上帝了，而是应该开始寻找当下的幸福，开始按照自己的本心去安排自己的人生。天堂不是因为上帝而存在，而是因为本我，它才会存在。